好来，乡亲啊，今仔日8月23是823战役满66年的纪念日。总统赖清德特别到金门主持着追思的典礼。赖总统来感谢当年参与着823炮战的每一个人。总统嘛讲，面对着中国的威胁，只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捍卫国家的主权，维护民主。 823战役66周年，伫咧国防部长郭立雄和总统府秘书长的陪同之下，总统赖清德亲身来到金门主持献花。这嘛是赖清德上任后头一摆以总统的身份来到金门。 看到阿嬷艰苦甲哭出来，赖清德苦落来甲关心。听到另外有人是来自台南，嘛请无聊抄地址，答应找一工去共看。因全部拢是参战将士、死者的家属。赖清德虽也随得意，嘛甲因同齐食到。过去曾经在金门担任医官的赖总统，曾经多次在公开场合提及在金门当兵的时光。那么这一次来到金门，最主要是要主持823的祭悼典礼，身份已经大不同。像当年 参与823炮战的每一个人，表达最由衷的感谢。如果不是当年你们有决心、团结一致、不妥协、不受分化，台湾不可能有今天这个情况。所以面对中国的威胁，不必忧长畏机，我们就只有一个目标：捍卫国家主权， 维护民主。伫咧金门，以总统的身份担会，当然受到两岸关注。尤其这嘛是金门厦门冲突过，身为三军统帅赖清德来到前线，和华要来抵抗对方的威胁。当前台澎金马面临中国的威胁，并没有比往年要来得少。我们一定要有守护台澎金马、 捍卫中华民国的决心。台湾人民与人为善，我们不再反攻大陆，但是我们也不愿意受共产党统治。对外展现对金门防卫重视，对内鼓舞士气。赖清德爱台湾人团结一心，要用行动展现捍卫台湾的决心。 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